好，转过来，各位看一下20页。啊、哦，我讲过了，保安监督管理制度，防火管理者虽然重要，但是多数都是选择的课题。只有保安监督管理制度，我把它视为是申论的课题。啊、哦，不应该不会给各位太多的申论了啊、哦。好，转过来。20页的异化石油气零售业者的定期申报，这个是出自于我们的第15条之2、哦、还有第15条之3跟之4，保安监督管理制度是第15条之6 OK、哦、啊，第15条之5还有一个服勤人员，但是服勤人员并非是各位的课题、哦、所以我们就不没有把它掌握在这个里面啊、哦，那15条之2到第15条之3之4，它可以分成两个面向来考申论啊、哦，来考申论。但是我最为重要，我认为各位容器管理机制再加法则是各位第另外一个必须要掌控的啊、哦，容器管理这个东西，其实你说它难吗？我觉得不难。啊、哦，各位你看看，容器管理机制只有两个，我们来谈异化石油气的管理机制啊，主要的就是谈两个啊，一个叫做认可制，也就是说，当我今天从国内制造出来的新品，或者是从国外输入的新品，我要透过这个认可的机制，才能够维持这个产品的什么安全性，对不对？啊，所以它必须要经过什么？形式认可、个别认可、附加认可标示，才能够进行市场上的销售。我想这个是第15条之3里面所谈及的内容，你如果有概念的话，其实你可以按照你的方式去写、哦、那这边会涉及到两个类型、哦、一个叫做制造者，国内制造者或国外输入者，那送验当然就是他的权责，对吧？啊、哦、啊，第二个认可的专业机构，就是负责认可这个产品的专业机构，由他来加以进行形式认可、个别认可，啊、哦，然后附加认可标示。定期检验就是针对旧品，
就是已经使用若干年的产品，然后呢透过定期检验的方式让它能够达到什么来判定它是不是能够继续使用，可以用继续用，不能用就直接淘汰啊、哦。那这样子透过这两个机制就可以让我们的液化石油气的容器能够获得一个什么一个安全的等级啊、哦。那当然这两个送验者就是零售业者，对不对？送验者就是零售业者。好，所以他的法则当然会根据你的不同违规事实，会处罚的对象会不一样。这个题目是真正的核心是在这个地方，就是不同的违规事实会对应到不同的违规的对象，处罚的对象了。但是你会发现他的处罚程序是不是都一样？他的处罚程序有没有一样？通通都一样。第一个，他不限改，他直接处你2到10万，然后处罚再不限改，再不改善，继续处罚啊、哦。所以这个题目的真正的这个题目三等考过啊、哦，一般三等考过，而且是在他修法以后的隔年就考啊、哦。但是我们四等是还没有考过。这个题目攸关整个液化石油气谁在管啊？液化石油气谁在管？当然是消防机关在负责嘛，对不对？啊、哦，所以消防机关跟液化石油气零售业者有非常多的互动啊，啊、哦，所以很多的零售业者都会当什么？当顾问、当义消嘛，啊、哦。啊，就是希望消防机关可以高抬贵手嘛，对不对？啊，好，所以这个比液化石油气的定期申报来得更加的重要。我建议各位掌握这个提醒，好吧？啊，我也告诉你说，这个题目，其实它读法规就是要架构，你有了这个架构，你就不用怕了嘛，你就不用怕它出题的，它怎么出题 ？OK。好，所以火灾预防的部分呢，原则上我们就讲到这个地方啊、哦。那当然，20页下面有一个消防机关火灾预防工作上的重点事项，给各位做参考啊。这个题目我认为四等考的几率不高，因为如果这个题目考出来，我相信会死一片人啊，所以应该不至于这么考。那这个也是过去我在课堂上所讲的啊、哦。那这个给各位做参考，你如果还有时间，你可以把它的大纲看一看就好啊、哦。好，那再过来22到23，还有到24，到23啊、哦，这两页我们把所有的灾害抢救的一个部分呢。把它浓缩啊、哦，把它浓缩。那么灾害抢救其实它有一个题目可以考啊、哦，各位，23页例题里面的第一个打个勾、嗯。这个题目是涉及到灾害抢救，也就是说，他问的方式就是告诉你说。消防人员在火场周边得以实施的作为有哪些？请详述之。啊、哦，这个题目刚好把从我们的第19条，那么延伸到第几条？到25条。啊、哦，到25条，这个都是火灾预防工作上，啊、哦，就是在消防人员抢救作为了，啊、哦，抢救的作为啊。那这里面涉及到什么？消防的破坏权啊，对不对？警戒区域的划设权，水源的优先使用，电源瓦斯折电退避权啊，还有一个资讯运用权啊，资讯运用权，这六个以前是4个，现在多了退避权跟资讯的运用权
啊，所以过去的答案已经不是答案了，啊，已经不是正确的答案，现在才是正确的答案，可以吗？啊，那这里面各位，如果以选择题的来讲，啊，各位把消防破坏犬、警戒区域的画设，还有退避犬跟资讯的应用犬打个勾。消防破坏犬的如果在选择题里面的表现，其实它很简单。第一个，它的行驶的时机就是为了达到紧急救护、抢救火灾的，而不能达到其目的时，你才可以使用消防破坏犬。那这四个消防破坏犬，各位画一下啊。得使用、损坏或限制使用，这三个一定要画起来啊！这是选择题里面必要的选项啊。等于说，你把后面那个他说不能达抢救目的时啊，啊，得使用、损坏，得进入使用、损坏或限制使用啊，因为四个选项嘛。啊，刚好可以成为一个选择题啊。好，那警戒区的画设点，如果以选择题来讲，各位你要懂得灾前跟灾时它的行驶的什么手段不一样啊，行驶的手段不一样啊，像灾时的它有没有限制或禁止使用火源，那是在灾害还没有发生之际，才有所谓的限制或禁止该区使用火源，其他的基本上是不会有。所以这两个有经过比对以后，你就知道它的采行措施是不一样的。OK， 好，那水源的优先使用跟电源瓦斯的遮断啊，这个我们不打勾，但是各位要了解它的执行单位是不是消防机关。不是哈，它是各该管事业机构，或者是自来水事业机构，才是真正的执行单位啊。那么采取的作为是谁？只有消防指挥人员，而非一般的消防人员，可以吗？啊，这个我讲的就是重点啊。那退避犬由谁来行使？一般的消防人员就可以来行使。OK， 好。那第六个资讯的应用权，资讯的应用权当然也是一般的消防人员就可以来执行。 OK， 好，那其实过去各位看过历届试题，这里面什么危险性救灾行动过去有没有提醒？有啊，我记得四等考有考过一次啊，但是那一次我觉得蛮有争议的啊。对，好，什么PVC 印刷电路板工厂，那个当然是危险性救灾行动的一环啊、哦。铁皮建筑物也是啊、哦，轻量型钢构造建筑也是啊、哦。那船舱也是，但是飞机机舱它不列入嘞啊、哦。所以我常常说，按内政部消防署署长如果敢去抢救飞机机舱，那我们跟他一起去都没有问题，是不是？飞机机舱不危险了、哦、啊，那比船舱更危险呢，对不对？啊，那华航空难不就是这样子啊？好，但是那个题目哈、哦，因为我觉得那个题目是可以送分的，如果有人去掐一局的话，他是可以送分的啊。那因为他可以符合其他经个体抢救人员充分综合研判分析以后的这个其他类型嘛，不是吗？啊，好，那资讯的应用权跟法则的部分呢、哦？基本上，好像一考再考，对不对？屏东羚羊工厂火灾，这个有没有？他总共罚了240万，其中有两个就是来自于资讯应用权的法则。
42条之2啊 ,OK。好，所以这个题目灾害抢救我认为可以考的大概就是消防人员在火场周边得以实施的作为，从过去的4个改成6个，这是唯一可以考的分论。那选择题当然它能够考的就正如我刚才所讲的有这么多的一个提醒它都可以考。好。